们掌声欢迎。父亲人，然后点传师，然后会请大伯搭五万。五万。还有我们时间不多，我们赶快进行。那首先呢，候选会针对我们这个成全包的部分呢，做第一部分和第二部分的讲解。那其实我们大家通常都会去访亲，那访亲就是会就忍了，然后水果还是什么伴手礼就去了。那我们可以透过刚从文景朋友讲到，就是透过这个工具。那首先我们看到下面第一个部分，那候选第一个部分呢会讲解这个成全包的内容是什么，那第二个部分呢会讲解它的使用的时机和方法。那前面一开始就是会就是一个议题嘛，就是我们人就是有生老病死。那我们人的一生大家都知道非常的短暂，那来得很快，然后去得也快，那都没有好好的去思考人生的目的啊是什么。那假设当我们百岁年老之后呢，我们下一站要去哪里？那这时候就有很多的每个人的见解不一样，有的人可能觉得他可能去了天堂，因为他觉得他在这一辈子做了很多好事。那有的人就可能就地狱啊，去地狱。对，然后接下来第二步接下来是要让他们知道我们这个道场道的殊胜。那我们常常讲说这个道很宝贵啊，很殊胜。那其实我应该可以更具体化说，今天你愿意跟我来这个道场学习，你有什么样的实际的改变？那我们这边可以就讲到说，我们透过来佛堂学习，然后可以就大家常听到的，可以改变我们的个人气质、命运，然后改毛病、去脾气等等。那最重要的是开启我们的智慧之门。那接着就是心福的出路第二个部分。那透过来道场去学习，然后一次一次的课程去让各位心到心去思考，说我这一辈子除了为了家庭啊，然后为了生活，那我们有没有去了解生命的意义是什么？那我们的我们有没有前世，然后今生还有来世这样子？那既然有来世，我们要怎么去准备？那其实这个都是每一个人必须去面对的问题。有的人可能很早就想到这个问题呢，可能他在年轻的时候就想到这个问题。有的人是可能他已经70岁、80岁才想到这个问题，就是有点老，就是有点晚了。那接着下来就是我们道场就是有三宝嘛，那这个部分或许就简单的带过。那这边呢是一个图片的解说啦。那等一下后续会教大家怎么去什么时机点会使用到它。那像大家知道我们就是相信有轮回这件事情嘛，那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就用了图片的方式说我们现在在的这个地方叫什么？